接下来苏龙来一个吧，好，来一个。我来一个摇篮曲版吧，希望给大家唱睡着。好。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。好听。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。你的那一句誓言来得轻描又淡写，却要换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。就是那一只酒醉的蝴蝶。全睡着了，苏龙，你看，你的这个催眠版全睡过去。这唱太好了。哎，行行行，这睡着了。哎呀，特别棒。哎，全睡过去了。太带戏了，这句话。我跟你说，今天不仅乐器没有表演，啊，包袱抖的都漏。实在没辙了，这玩意儿。对面确实有点来势汹汹，太狠了，谁都能来一首。只能指望花花，我跟你说。怎么也飞不出花花花的世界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。你的那一句誓言来的轻描又淡写。我也算贡献了，行不行的？反正算贡献一点吧。花花有没有觉得再来一个吧？再改啊！啊，鬼才怕什么？没碰，不用琴吗？不用琴，不用琴。那啥，吉他？吉他。吉他也行。吉他也行啊。我得想一想啊，
吉他编的话就会偏摇滚一点吧。怎么也飞不动。好，开始啊。怎么也飞不出花花的世界，原来我是一只酒醉的蝴蝶，你的那一句誓言来得轻描淡写，却要花我这一生再也解不开的结。春去尽阴千花，秋来水中烟，原来我就是那只酒醉的蝴蝶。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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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还有特别走心的表演哟。